Red goodie down day sir 뭐가문제야 say something舞蹈挑战创始人 Zico 在2020年推出歌曲 Annie Song 之后，在 K-pop 圈掀起舞蹈挑战热潮，也成为现今偶像们打歌的必备环节之一。粉丝们也相当乐见意想不到的偶像跨团合作所带来的乐趣。不过舞蹈挑战也让部分偶像产生负担，就像 Red Velvet 的 Wendy 和瑟琪就曾说过，因为需要在短时间内手机编舞，怕跳不好而感到很有压力。而今日 Zico 登上韩综全职干预视角，对此事道歉引起热议。원망을많이사고있습니다요즘에왜왜왜프로모션을할때필수불가결하게들어가는어떤챌린지가됐어요이이보통은쉬는시간에다가수분들대기실에서쉬거나그렇죠연습하거나뭐이렇게요즘에는그실시간에다이제동료가수들끼리만나서의무찍어주 고, 주고네심지어그러니까모든가수들이서로의안무를다알아야돼아살게더많아야돼그런형국이된거예요그래서저는이제굉장히그런부분에대해서뭐왜만들었냐네이자리를빌어서심심치않은위로节目曝光后，许多观众纷纷安慰表示，也不是叫大家回归都要拍挑战，却怪在 Zico 身上，很搞笑哎。Zico 无罪啊，只是因为流行大家跟着做而已。更有人搞笑喊话，请 Zico 掀起不做挑战的流行吧。